大家好，我是桃园长庚睡眠中心主任庄立邦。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顾名思义是发生在睡眠时，因呼吸道周围的肌肉张力不足，而部分阻塞产生鼾声，甚至于完全阻塞而造成呼吸中止。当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发生时，因呼吸容量不足，进而造成间歇性的血中氧气浓度下降及睡眠片段化。在夜间常见的症状包括睡觉打鼾、睡眠呼吸中断、夜间频尿、浅眠多梦，而白天则会有注意力无法集中、长时间头痛、口干、嗜睡、高血压以及其他心脏血管疾病等等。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医师会先依其严重程度给予不同的建议。有些患者只要透过生活习惯的改变，就可以改善呼吸中止症的严重程度，例如减重、保持侧睡、睡前禁止喝酒及使用镇定剂或安眠药等。若透过上述方式仍无法改善，医师将依病情提供以下3种选择：1. 阳压呼吸器； 2. 口腔矫正器； 3. 手术治疗。其中，非侵入性的阳压呼吸器治疗是目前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最标准的治疗方式。对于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来说，其改善效果可达95% 以上，是一种很重要的治疗方式。接下来，我们将针对目前最常使用的阳压呼吸器治疗进行详细的介绍。对于有阻塞性睡眠呼吸障碍的病人而言，阳压呼吸器治疗能有效地使病人恢复正常的睡眠及呼吸形态，特别是中度和重度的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病人。其治疗原理是，当病人睡觉时，在鼻子或口鼻部位戴上一个罩子，由阳压呼吸器将空气加压打出，空气经由管路注入鼻腔及咽喉部，此过程可以撑开阻塞的呼吸道，病人即可自行呼吸，将空气送进肺部，改善呼吸中止情形，进而减轻缺氧及维持正常的睡眠形态。随着科技的进步，新型的阳压呼吸器推陈出新，不仅机器体积缩小、马达静音，并适用国际电压，方便商务或携带旅行。此外，机器内具记忆功能，能分析出使用阳压呼吸器后呼吸中止的改善情况。每次回诊除了将睡眠资料存档，也能从报告中看出使用情况，并适时的经由有经验的医疗人员做呼吸器压力或其他参数的调整设定。有遇到任何使用困难，都能当面及时得到适当的解决。许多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病人刚开始未能适应阳压呼吸器，主要是因为觉得不方便、心理障碍或经济因素等。大约60%的人可以一直顺利使用阳压呼吸器，少数人则感觉不舒适而中断使用。事实上，阳压呼吸器使用的后遗症非常少，常见的不适症状包括鼻塞、鼻黏膜肿胀、口干、眼睛干或红、腹胀等等。这些不适症状通常能借由阳压呼吸器的调整而获得改善，例如口鼻干燥甚至鼻塞问题，可调整机器的湿度，但是若调整后仍有些许不适，则可和医师讨论是否使用药物或鼻喷剂，让加湿器有更好的反应。而眼睛干红的问题，主要是面罩尺寸不合适所致。睡眠技师能够帮你挑选适合的面罩类型及尺寸，正确调整头戴，就可避免因面罩漏气引起的眼睛干红。对于需要较高治疗压力的阳压呼吸器使用者，固定压力型阳压呼吸器可能会使病人吞下过多空气，以致产生胃肠道胀气。但现今大部分阳压呼吸器都属自动型，可自动降低不需要之压力，此状况相对的也较轻微。若仍有这些不适症状，可以回诊，请医师评估是否需要调整压力及其他的设定。目前阳压呼吸器的售价约数万元之间，全民健康保险尚不给付。为使病人能够适应此种治疗，故本院有提供阳压呼吸器租使用的方案，让病人租回家试用，回诊评估治疗效果，再决定是否自行购入使用。本院睡眠中心也设置了阳压呼吸器治疗室，展示各种不同种类的阳压呼吸器，并提供病人阳压呼吸器的相关卫教，包括呼吸器使用方法、面罩佩戴正确方式、清洁与保养，
并给予病人治疗疾病支持信心及其他关于阳压呼吸器之使用咨询等等。阳压呼吸器能否持续使用，与病人的症状改善度、医护人员的态度及家人的支持度有很大的关系。我们期望在各方面共同努力之下，能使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达到更完善的治疗成效。